全球的凯莉家人们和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来自纽约的建平老师，很高兴咱们今天在凯莉的平台相见。美商凯莉公司呢，是一家全新的科技生物网络营销公司。今天呢，由我主持凯莉公司每周一的主题分享。今天我们的分享嘉宾呢，是来自加拿大的李阳毅老师。在此之前呢，公司的CEO 全球总裁 Roy 先生呢，想跟大家问个好。So let's first welcome Calery CEO Roy to say hi to all of us. Hi, welcome Roy. Thank you, Jinping, and hello, Calery Remember me. family. I hope everyone had a wonderful week this past week and a fabulous weekend. As you know, we're coming to the middle of the month, so we're looking to close this month out strong. And with that, we want to talk about a few of the packages that we've loaded into the back office. And so we have all the marketing materials with all the different options that you guys have been requesting. And so it's in a grid format and it's loaded in your back office for you to choose of what package you want to use to build your business. 刚才 Roy 先生说呢，说大家好哈，他说，其实呢，我们现在4月份哈开始呢，就是非常强有力的，我们现在又新增加了很多的这个就是促销的套餐，而且呢，我们的这个就是市场营销的一些材料呢，也陆续的会上市。So, in addition to that, we have several strategic initiatives for the company over the next 90 days that we'll be deploying. And some of those initiatives include new products. So, we have Steve here to talk about that just a bit. 很高兴地告诉大家呢，我们现在就是公司呢，马上要实行一个90天的计划。那在这90天的计划里面呢，有很多的好消息要跟大家分享。其中最重要的呢，就是我们有新产品问世。那在我旁边的呢是那个 Steve，那是公司的这个就是创始人和那个董事长。所以让我就请 Steve 来帮我们分享这个新产品。So welcome, Steve. Hello, everybody, and thank you so much for allowing me this moment to connect with everybody. We're super excited for all of our brand partners in China, and we are just humbled and excited again for the continued exponential growth that we're experiencing in China. So as far as Roy mentioned that we're innovating, we continue to innovate, and we're going to be launching some new products very soon. We're excited for those, and we invite you to be on the lookout for those new initiatives, those new innovative products. And in fact, a little teaser, if you join us on our Wednesday Scientific Advisory Board training, you will get a little bit of training, a little bit of a sneak peek at that innovation. And just for those who are tuned in here, as you know, our foundation is on exercise and calorie restriction mimetics. So that may be interesting sneak peek, and tune in on Wednesday, and you'll find out more. 那我们的 Steve 这个创始人呢，他就说呢，真的是特别激动哈，就是向那个大中华地区的所有的伙伴们问好，说非常的，我们现在公司呢正在进行一个新的计划哈，就帮助大家启动。那这个新的产品呢，我也很激动。如果你们想知道到底是什么的话呢，那就这个星期三不要忘记哈，我们那个每周的科学家的分享，这样你就知道我们这个新产品到底是怎么样，就会了解到一点点。Okay, it seems so excited. I remember like Roy told us during the strategic meetings, so we cannot just wait. So on Wednesday, what are we going to know about it? Or just a little bit like A peek? little bit more. A Just little a bit. little Okay. I think that will be exciting enough. Again, we appreciate being on the call and saying hello to everyone, and hope that you guys have a phenomenal week with Calery and building your business. So we wish you guys much success this week. 他说："谢谢哈，说这个礼拜呢，我也希望大家哈会一起共同努力，创造一个更加强有力的，更加创造奇迹的这个一周。
Yeah, thank you. Thank you. On behalf of the participants, I just want to let you know, actually, today, the featured speaker, it's May. You spoke to her 2 days ago. She's from Canada, who now is visiting Vancouver. She's our newly, brand new, three-star director. Wow, so, very impressive. Yes, got promoted yesterday, I believe. And also her featured talk is Believe in Calorie. Just do it. Take action. That's great. Excellent. Okay, great. Thank you. Thank you. Say, thank you guys. You know, thanks so much. Stop by and say hi to us. Okay. Thank you. Have a great week. You too. Thanks. 好，那我们今天的分享嘉宾呢，是来自加拿大的李杨毅老师。让我们一起来聆听杨毅老师的凯莉故事。杨毅老师呢，他2000年移民加拿大，是五个孩子的妈妈。他生娃带娃16年，在孩子近20，可是他心里面呢还是有梦想哈，不想一生就是这么忙忙碌碌的家庭主妇的这种生活。2017年呢，在最小的孩子进入学前班的时候呢，他就决定创业。他就创立了中文学校，那中文学校在一年之间呢，从六个孩子一直到百余学生。那2019年呢，他又创办了传承幼儿园。杨毅老师呢，他其实目前也是美国一家中文学校的中文教美国一家公司的中文教材的这个加拿大的总代理。那杨毅老师2018年他进入健康平台，梦想的健康财富双丰收只是呢因为进入的时机不对，并没有赚到钱，但是呢他十分感恩前平台使他成为了网络营销的内行。今年二月呢经推荐人介绍进入了凯莉平台，他就毫不犹豫地抓住了机会，并且立刻大量的展开了大量的行动。今天呢他分享的主题就是简单相信迅速行动。那么下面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欢迎今天的欢迎凯莉公司的新科三星董事李杨毅老师。谢谢金平的介绍。线上的凯莉的家人们，还有这个公司的领袖们伙伴们，大家好。我现在正在温哥华，跟大家介绍一下我自己的在加入凯莉这两个多月之间的这个一段心得吧。我呢怎么说，在网络营销行业算是小白吧，所以呢我希望能听到我分享的这些伙伴们也可以感受一下，就是说我们没有之前没有什么太多的成就，但是呢因为这个平台也借着我们这样的简单相信和立即行动，最后只要我们行动，只要我们相信，都会拿到结果。那我今天的标题呢就是简单相信立刻行动，这是我自己出的这个标题，我觉得这个非常是跟我自己的经历吻合吧。我当时二月中的时候，我的推荐人就很急急忙忙的就说，你把你家的地址给我。然后我想说他是不是给我寄点别的东西什么的，但是他就是这样很简单的就把我加入这个凯莉。然后紧接着一天两三个电话催我说要赶紧订一套产品。我在想说我前平台的产品在家里还有一箱子多，又要我订这个产品，我当时呢就是犹豫了一下，我也就是没有太积极吧。一两天之后他又打电话催我，那我在想说哎，那既然这样子，那我就上这个公司网站去查一查，查完了就非常激动，当天晚上11点多我就订了一套套餐。订了一套套餐以后呢，我就开始第二天就开始研究这个公司这个网页还有这些信息什么的。那我觉得是越研究越激动，当时觉得哎，公司的网站做的这么漂亮，并且这个产品呢
因为我知道这个 NMN， 我前面的平台它去年12月份推出 NMN， 我在想说这个 NMN 一定是这个产品是非常的是当代的趋势吧，就是将来会火一阵子，所以我对 NMN 其实是很看好的。那再加上我的推荐人他是一个跟我非常关系非常好的一个朋友，那再就是他跟我讲说杰斯公司的三个钻石也过来了啊，只是没有告诉我名字。那我当时想说哎呀我看不懂这个平台，但是钻石们总会看懂这个平台吧，他们一定会经过考察然后又大量的做这些研究，去公司考察，考察这个产品啊，考察公司的实力啊，考察这个创始人呢、啊、所以他们不会这么鲁莽行动哈、啊，从一个平台换到一个平台，因为在一个平台已经做得很高了嘛，所以我就是觉得说哎，这一块给我很大的信心。那我既然在这个网络行销行业没有太多的经验，也没有出什么成果，但是呢他们是我的应该跟随的人，所以呢我就这一点给我了一个很大的信心。再就是我们公司的这个是这个 4E 公司这个母公司啊，我也上网查了一些很多资料，这个我当时也觉得这一块也应该没什么担心的。那还有呢公司管理啊，管理呢我的推荐人跟我讲说是之前那个平台的CEO， 就亚洲地区的 CEO， 就是刚刚这个 Roy Trott， 然后我就上网上再查一查 Roy Trott 是怎么回事，哎，后来又发现说这个管理也跟得上，公司的管理从创始人到公司产品的趋势到这个管理人，再加上说这个时机，那时机呢公司刚刚开始内部招商，我觉得这个时机也是非常好。所以呢借着这几个条件，在我心目中我在想说这几个条件应该都是这个在网络形象行业的几个必备因素吧，所以我就这样子很快我就相信。那相信了之后呢就是因为公司刚刚内部招商嘛，我觉得说那我们就要赶紧抓住这个时机，我就开始大量的学习，就是上网上，因为那个时候我其实我自己我的推荐人他也没有很多的资源给我，然后呢你要问奖金制度他也讲不明白，所以我就自己上网上找这个 YouTube， 就是在 YouTube 上找到 Bogo 老师有一个 YouTube 的一个连接，一个多小时我记得，那我就在家里边看边做笔记，然后上午学习下午就去谈单，就联系我之前前平台的我之前平台的推荐人是张丹博士，我先也跟他联系，还有其他的人，我就开始大量行动。下午其实呢我现在想一想也那个时候也真的是很非常非常的怎么说呢激动吧。我的奖金制度当时还讲不明白呢，人家问我什么的我都是拿着记的笔记一条条查跟他讲，他说啊，这个推荐奖金怎么回事，这个碰局怎么回事，我就按着笔记跟他讲。那我觉得就是真诚这一块呢是一个是个 key 吧，是个钥匙。那就我就是不懂的我就说，那因为这个公司平台很新啊，我也是刚学习，那回头呢如果不确信的地方我就跟他说，那我等我回头我问完了以后我再回复你，那微信我再回复他，其实就是说大致的呢跟他讲一下公司的产品啊奖金制度啊公司的这个背景。所以呢我这些前平台之前的这些伙伴也好还是我的推荐人也好，他们基于这个相信也是一两天内呢都是迅速加单。那我讲一下我的感受，就是这个两个平台的这个感受吧。那我前一个平台呢也是我的推荐人介绍，我也非常简单，我那个时候他可能都没超过半个小时跟我讲，我就加盟那个前一个平台。那加盟之后呢我的推荐人他自己就是做的非常努力，没拿到什么结果，就是说白了就是说他的薪水单上没什么可有说服力的地方。但是在上面那些总裁呢他亲自跟我联系，那他们也截图给我看那个工资单，我当时说哇，一个星期都是三四千美元啊，这个我也想要，并且呢我觉得说哎，他能做到我也应该能做到，我当时就觉得是这种劲儿上去的，我说哎，那可以试一试。所以呢我就用了产品几周以后我就开始也是大量行动，那个时候那我行动呢两个月有一点点结果吧，
没挣到多少钱，但是也推荐几个人，推荐了几个人。那后来再推荐的时候，我发现说我孩子的跳舞老师、画画老师啊，什么唱歌老师啊，因为我认识的这些我孩子的这些老师们，我推荐他们都说都用过，就是或者是有正在还继续用，或者是说他们已经用过。那我在想说，这个平台可能时机不对，为什么这么多人都用过？可能我是进入比较晚的。那我经过三个月的考量，我就决定放弃，我就没有再往里面投入时间，我觉得时机不对。但是产品我是很感恩，我就一直在用，是到目前我还有不少的产品啊。所以呢，这一块呢，是我对前平台当时的一个情形吧。那不做了就不做了嘛，当时就想说，这个可能不适合我，我这个时机也不对，也没成功，就这样不了了之了。那中间呢，这两年过去了，那也有不少人推荐这个直销平台，那个直销平台，我随便这样听一听都没有动心。那但是呢，这个凯丽这一次我加盟之后呢，我才发现一个，我自己悟出来一个道理哈，悟出什么道理？就是说，当时那个平台，我前一个平台是时机不对，我自己很努力的时候，有点形容说，皇上不急太监急吧，就是说，公司已经有足够的会员，全球有1000多万的会员，所以他们的导向其实就是你现在这些会员，大家就圈在那里消费为主。那我们这些刚进去的呢，不光是要消费，我们是要赚钱的，但是公司出的各种政策呀，这些市场推广啊，其实是没有把我们这些刚进去的会员作为这个市场导向，所以呢我觉得这个就是很难成功的嘛。那现在这个比较起来说，凯丽呢，因为是刚刚成功，刚刚开始内部招商嘛，对外招商伙伴，招经销商。那他公司的导向就是说，一定想办法要这个踢开这个市场，就把市场给推广出去。那我们呢，作为一个经销商来说，我们的目标是什么？也是要推广市场啊。你要建立团队，你要这个推广，我们推广，然后我们就有推荐奖金啊，就是也能建立团队呀、啊，回头才有这些各种这个收入吧，那你才能赚钱，是不是？但是就是之前都不是这样啊。那现在我们凯丽公司跟我们是同频的，我说的就是说公司和经销商目前是同频的，就是因为这个时机，所以大家都是目标都一致，都是要把市场打出去。那我凯丽呢，现在整个全球才应该不到3000人吧，那个经销商，那总不可能一个公司只有全球这个3000人，这怎么存活呀？这不可能存活的。所以呢，公司就会想方设法上上下下一起往前冲，来推广市场。哎，这就觉得说这个我们做起来就非常得心应手。那之前我在前平台两年前吧，就是谈单的三个月，从来没有什么总裁呀、钻石啊能帮我谈单的，就是我一直抓着张博士、张老师帮我谈单。那现在呢，我们随时有就可以跟钻石们约来谈单，因为他们很有经验嘛。所以呢，我觉得这一块的支持就是特别给力，就觉得你做起来就得心应手，你们就觉得各方面都是特别的配合，所以这个是我们做就是推广市场的一个非常有力的这个支持吧 ，support。那再就是说，这个行动，就是我这个讲到说我自己通过我这个相信。其实我相信不等于迷信，你总要有一些足够的一些信息来说服自己去相信，是吧？我的推荐人再加上钻石们，再加上公司的实力，这产品趋势，那这个时机，这些都促使我说要简单相信，不能再等了。那相信完了之后呢，我觉得就是我做了一个最大，就是最对我自己非常认可的一个，就是我行动特别快，上午学习，下午谈单，完第二天再稍微学一学，有什么卡点再处理清楚，然后再去谈单，就是没有耽误时间吧，
那一个星期我基本上把我那小小的那个团队就给孵化出来。那我行动的时候就是说，我自己的经验啊，就觉得我们不能一直在学一直在学，就是你学一学就出去谈，谈完了有一些卡点回来再学，就是你边学边谈边谈边学，我觉得这样子是对我自己的提升，那一段时间对我的提升特别快。再就是这个学习的时候呢会非常的让我就是思维改变，就是这个对公司的产品非常就是有信心，出去谈单的时候就特别有底气，就是有这个能量场，并且也是很有热情，很有热情。因为你越学越觉得啊，公司的产品这么好，其实我那个时候去谈单的时候产品根本没拿到，我也没用到产品，那又不能跟人讲说产品的效果又怎么怎么好，因为我真的没用，还没用上呢。那我只是跟他们讲的就是这些产品这些我有的这些现有的资源给他，然后呢主要是还是推广这个奖金制度。因为刚开始找的人我都是找这个前平台这些对网络营销这个有一点经验的人哈，我是找这样的人脉。那谈单这一块呢，其实人脉这一块我就是先就是找这个前平台的人，因为我觉得说有这个经验一进这个系统就很快就启动，这样建立团队会比较有捷，这就是捷径吧，会比较快。那再就是说这个那个找那个有时间的人，因为他比较有时间，他有时间学习，他有时间去行动。那再忙的人，那些医生啊或者是什么其他，第一呢我们接触到他们也是很有限，再就是说即使他进来了他也没时间学习嘛，所以呢我基本上我的人脉就基本上是在这个锁定在第一呢有这个网络经验的人，网络营销经验的人，第二就是有时间的人。那再就是周围的亲朋好友了，亲朋好友呢有一些是他们不太认可这种消费模式的人呢，我通常就是不会跟他们谈太多，就反正就是说，那你身边有这样的做网络营销经验的人，网络这个营销经验的人吗？如果呢他们在其他的平台没有成功，做得很辛苦也就是说直销难民吧，你可以推荐给我，我去帮你谈。那还有呢，我那个时候我谈单的时候我也觉得说，但有的因为有的人听完说哎挺好啊，像之前在别的平台一样，说那占个位吧，29.95，我都没有跟他们占位。我说你这样子占位了呢，你要是不做其实对你也没有什么太大益处，你最后也是拿不到钱嘛，你还要浪费这$30去占位。那你身边只要有人推荐给我，我就会把你加在他的下面。所以呢我其实就是借着身边我的亲朋好友们那去给他们要人，这一块我是人脉是从这一块也是去挖掘。还有呢就是在这个我的微信名单里头，我把它翻一个一个翻，一个个研究，然后列名单，在微信这个名单里面列名单，一点点去发一些，因为怎么说呢，去从里面挑选吧，挑一些，有一些是要电话谈的，有一些是微信谈的，有一些是说只是发一些信息的，这也是我这一块我当时我是这么行动的。再就是那因为你谈一段时间，你差不多的人脉就觉得你周围现有的人脉好像就没了，那我也是在国内呢就是加入了中国国内的一些妈妈的微信群，就是他们那个就是稍微付一点费的，差不多19.99啊，一个什么妈妈的一个什么能量管理群啊，或者一个妈妈的一个什么学习群啊，育儿群啊，就是这样子这些群。因为这些都是妈妈们，我觉得他们是很有时间，并且他们也的确需要一个这个副业，因为在家带孩子总没有收入，因为我自己知道在家带孩子16年是没有收入的，靠老公一个人去赚钱，其实家里也是这个财务上很紧张嘛，所以我就会加一些这样的一些妈妈们。那加完呢就随便聊几句就放在那里，说你是做什么的，你之前做什么的，孩子多大了，就像交一个朋友，然后呢基本上就差不多了。但是呢因为你加上了，他有时候发朋友圈嘛，他发一下这个发一下那个，那有的人他真的发一些健康方面的这些
就跟健康有关的这些连接吧，那我也会去点赞，点赞完了回头我再跟他联系，我说，哎，刚才看到你这个健康的什么，你是做什么的，哎，他说我是做什么，什么什么的，什么什么的，哎，我到时候我再给他一点连接，我说那你看看这个你是不是感兴趣，也是这样的，会培养，会培养着养一段时间这样子，所以这个也是我就是去找人脉的一个最近在做的就是一件事吧，就是慢慢的也养着他们。那再就是我就是因为小伙伴们就小团队建立了嘛，那有一些伙伴们的人脉我去帮他们谈单，就是我一面自己挖掘一点新人，然后呢我一面再帮团队伙伴们谈单，因为这个呢也是我的推荐人一直跟我讲的，因为他比我有经验嘛，他就说你这边找，那那边那些孩子生完了没人养，那最后就死掉了，其实你这样的这样的不行，所以呢我就是会带那些就是给团队的小伙伴们去谈，因为伙伴小伙伴们谈完了以后，他们自己也等于左右你说都开门了，谈了两个三个进来，哎，他们的积极性就调动起来了，所以呢我觉得这个也是我就是这个借着小伙伴们的人脉我去建立我的这个小团队。那再就是说我谈单的时候，我基本上我的时间控制的比较严格，就是我自己如果是建个小群谈单或者是电话谈单，我通常会在30分钟差不多讲一讲，那剩的呢产品细节这些的我都不会讲，还有一些矩阵特别详细的细节我都不会讲，我到时候就发那个连接什么，让他们慢慢的我们再一个一个沟通，所以我基本上谈这一个大的方向，看看如果他对产品感兴趣的，但我目前基本上谈的都是那个对创业感兴趣的人，那我都会发一些细节的东西，我会发这个连接给他们再就是呢就是我就如果在 Zoom 上谈单，它是一个非常以前对网络营销比较有经验的，我就会在 Zoom 上，因为 Zoom 上会把这些奖金制度会的详细的给他讲解一下，这样的话我就是一个小时，基本上这个时间这方面啊，因为我觉得说我从我自己的经验感觉说，我们谈单不是谈的越多越好，而是说人家有没有在，有没有兴趣在听，他这个心有没有动，如果我们讲的滔滔不绝讲产品讲的像科学家一样的，你讲的再好他也不信呢，他说你也不是科学家呀，所以呢我就觉得这一块呢也不是我们的强，也不是我的强项，所以我都不会在这一块讲很多，那产品这一块我就说，哎呀，那你看公司的连接哈是这样这样讲的，你自己去看一下，但是 DNA 啊是 N 这些成分你都是怎么运作的，在身体里头哈到底是怎么样，为什么要好，为什么要吃 NMN SOD 到底怎么回事，这些呢我就跟他们说你可以自己回去看一看，我说我讲呢我也讲不明白，我也不是科学家，我就跟他们是这样子把这个连接给他们，让他们自己学。那再就是奖金制度这一块呢，我会讲一下大概的奖金制度，因为总的来说我这还是说时间不能太长，让人很烦，以后打电话人家都不敢接，我觉得这个是我比较注意的。再就是有一些发了连接以后呢，我就是语音条，那语音条这一块就他大部分听完他也不回的，那不回没关系啊，过几天我再发，有什么信息我再给他发，发完再语音条，我说，哎，亲爱的啊，这个公司又有什么什么的新的产品，或者是有什么什么新的奖励制度，我再给你更新一下啊，反正这是怎么说呢，就是不能玻璃心吧，因为我的小伙伴他有时候跟我讲说哎，那个李老师，我为什么他们发了他也不理我呀，他也不理我，那我再怎么办呢，他根本就是他不搭理我，我跟他说，其实呢他不理你并不是他针对你这个人，是他对这个东西呢他没有认知，他当然没有反应，我说我们要做的就是不断的要提升他的认知，这个凯利公司是什么样的公司，产品是什么样的产品，奖金制度是怎么回事，到底怎么赚钱的，所以呢我就跟他说，我们就是要就像这个 Tony 钻石说，我说不屈不挠，不是不屈不挠，就是说你就一直跟他
有一个就是就像帮助他去提升他的对这一方面的认识吧，就对凯利公司也好，产品也好，奖金制度也好，要提升他的认知认识。因为所有的人做决定的时候都是在有在一定的知识范围内去做决定的，那他没有，他不知道这方面的知识，他当然他就不理你嘛，他也不理你，他并不是不理你，是吧？他对这个东西没有回应，他觉得这个东西我不感兴趣，这公司有什么好，这奖金制度有什么好，所以这怎么可能赚到钱。所以这些呢，我就觉得哎，我就会不断的，其实我有好几个小伙伴都是这样的，不断的差不多一个多月才进来的，从二月中我刚开始很快行动的时候刚开始，就一直到后来差不多都是一个多月进来的，好多啊。其实呢怎么说，不是这么简单的，你一谈他当天就能做决定，然后买个2000块钱的2900的套餐，这个是不现实的。我觉得我们自己也不是这样的人，那你做事情总要比较斟酌一下嘛，所以就给他时间去考量，是可以给他时间去做决定 make a decision。 那我们做的就是给他 enough 的 resource， 给他尽量多的一些资源，让他能做一个好的决定。我觉得这是我当时的，就是我这个一直是我这就是谈单我的心态吧。那再就是说就是我那个我给我再就分享几个就是我的案例吧，就是谈单这几个案例分享。那我有一次呢，我给我的会计师，他自己开个会计师事务所嘛，我公司的税啊还有我家里的税都是找他报。那我就跟他打电话，我说我最近上个新项目，这个开几个账户好，是跟用我儿子的名开好还是用我名开好。那我在其实我那个时候就已经开了嘛，只是说我想说这个名字要不要改什么的，反正也问他一下，他就说你上什么新的项目。我就跟他讲，我说是大健康，因为他之前呢我报税，他知道我做那个前面那个平台有一点点收入，当时他说哦你还做这个啊，我还知道几个人做的挺好的，每年还收入几万块呢，你这才几千块啊，完了那我就知道他认识很多这样子就是做网络营销的人嘛，并且因为他报税，所以呢我就跟他讲，他就说哎呀你做这个保健品嘛，这个保健品也没什么的，我吃了也没什么用，这个哎我不看好这个东西。然后呢这个那这个行业呢这个也是什么金字塔型的，就是讲一堆消极的，你知道。后来我一想说他这么消极，我就跟他说，我说哎呀别浪费你时间了，我要把你从不吃保健品转成要吃保健品，我说这个事情你夫人都做不到的事情，咱俩在电话里就别浪费了，别浪费时间了。然后呢我说这个模式呢你不认可这模式，我要把你思维再转成这个认可的模式呢，我说我也这个也需要时间，我说你这样子吧，你上一次不是说了前平台呢什么什么的那几个人，我说你把他推给我，哎，他也真的推给我了呀。所以呢我觉得这种就是说我们借着这个周围的亲朋好友，他虽然没做不做不认可这个商业模式，或者是不是很重视这个健康保健这一块，那我就不太花时间在这两块去转他的思维，去让他不吃非要让他吃。我觉得因为我们不是在这里专门是销售产品的，那我就会接着他们做一个垫脚石吧， step stone， 所以你给我几个人，那我去跟那几个人谈。所以我这也是我基本上我谈谈我自己的，因为不能太费劲，没有那么多时间去跟他们去一直跟他们纠舌。再说了这个行业之所以我总结了一下，这个行业之所以这个名声不好，也就是不能死皮赖脸一直揪着一个人不放，我觉得这样人很反感。我呢我也不愿意这样的去做这个，其实对我自己可能也没有什么太好的效果。那这种人来了他也不会建立团队啊，因为他不认可，你要慢慢培养会很慢。那什么时候会呢？等周围的人都参差不多了，你的时间很充足了，我觉得说顺便去找找这样的人还是可以的。再就是你比如像我昨天我去理发，在温哥华我的朋友把我扔进理发那个理发厅，他去买菜去了。那理发的时候呢我交钱，然后呢
就我的朋友还没来，我当然就在那边等呢。他这个生意也不好嘛，人空空的，没人。他就坐在那里滑微信。然后我就说，哎，你也用微信？因为我听他讲的是广东话嘛。他说，我说你也用微信？他说我用啊，我用啊。我说那我们加个微信。他说你是做什么的？然后呢，我就说，哎，我是做大健康的，做逆龄的，逆龄产品的。然后他说，哦，这很好啊。我说那我们加个微信，我给你发一点资料。就这样子啊，这其实你看又是一个人脉嘛。你就是说我们不断的在谈或者跟踪我们的旧人脉的时候，在每天的谈单生活中也增加新的人脉。那我觉得之所以这个平台能让我这样子心平气和，就是非常的毫无遮掩的去跟人谈，我觉得还是我对这个产品，对公司，还有这个时机，我这个心态比较正，就是我没有觉得说这个东西我拉你进来好像要你怎样怎样的，我是觉得说这个机会给你，你有这么好的机会，你要能看懂，没准这真的是救了你。你在这里理发还辛苦的，你看现在疫情又没有人，所以我觉得我这种心态去帮助他的。所以我就在谈起来的时候，我没有觉得我自己非常的不好意思啊，在你跟别人张口要说这个产品或者是奖金制度的时候，你在脑子里还要转个圈儿，还说这他能信吗？他能加入吗？或者是怎么样？我觉得都没有时间搞这个，因为你自己就知道说，哎，这么好的东西，赶紧看看他是不是有缘的人，是不是能看懂的人。那能看懂就救了他吗？就是这样子。那再就是说，我还要遇到一些，就是给之前平台谈的时候，他们感觉就觉得我们再去挖人。那回头我也想了一下，他这种想法是怎么来的。那如果是他在，我就跟他讲，我说你如果在这个平台你是赚钱的，我怎么挖你也挖不来你的，因为你是赚钱的嘛。那这不是挖不挖的问题，但是你要在那里不赚钱的，我说其实不是我在挖你，真的是给你一个机会，看你自己是不是选可以去选择。我觉得我就跟他们很直的，我就说其实我们跟哪一个平台都不是亲戚，哪一个平台产品好你就用哪一个平台的产品，你在前平台的产品好可以继续用啊，没有关系啊，做个消费者。但是你在做消费者的时候，你是不是也要想有收入？所以你只是在 Costco 想做一个消费者没关系啊，就跟 Costco 一样嘛，你买个 membership 然后定期去买产品就是了。但是呢，如果你要在这个网络行销行业，你要是创业，那这就不是一个消费者的问题呢，是一个创业者。那创业者就涉及到时机啊，产品啊，奖金制度啊，这些都要考量的，是不是？所以我说，把这个你要是消费者和创业者一定要分开来去看，你的事业和你做和用产品，这是两回事的。那产品好不好呢？我说这只要在这个这个网络营销行业能站住脚的产品都有它自己的特点，都是好的，就是说你自己按照你的喜好，按照你的需要你去选。那但是创业呢，我说现在这个凯丽的时机，那我就会又会跟他讲时机，讲奖金制度，就这一块。所以其实他听了以后也觉得说是这么回事，挺实在的，就是你的消费和你的创业两块要分开考量。那很多呢，我就发现说已经感觉有一点被洗脑一样的，就是我不赚钱我也说这一家好，但是我觉得我就跟他说我们跟谁都不是亲戚，所以呢我还是比较真诚的跟他们谈。那再有一个就是说我之前那个平台我也感觉说有很多就是很夸大其词，这个是我非常反感的。我呢我能做到说我知道的我就说，我不知道的我可以说我不知道，并且呢我很关注我们的官网上的东西，因为这个很多东西有一些是自己做的一些贴啊，一些连接啊，其实不是很准确的，所以我不喜欢来回传这种转发这些的，我会以官网上为主。所以呢也希望我们官网上有给更多的这方面信息，大家都以这个官网信息为主。那在跟人讲解的时候呢，要讲的要准确，然后呢要真诚要真实，这也是我们这个网络行销行业之前
呀，我自己经历的吧，我就觉得这些人挺能催的，这些人就是有大不说，有大不说小，完了并且就是，反正就是一些不好的一些感觉，一些卡点吧，我在我心里有的，我觉得在这个平台我自己就是时时的在警告自己，我也警告我的团队的伙伴们，就觉得说要一定要真诚，一定要真实，然后这也是我们的路才会走得远吧。所以呢这个就是我最近的这一点心得吧，跟大家分享一下。那还有就是其实我这样的没有经验的人，也没做出来什么，之前也没什么成就，在前一个平台简直花的钱比赚的钱多多了。那但是我很感恩，就是说因为借了这个借着这个之前的一个平台，也对也学了一些不少，就是说没有前一个平台可能我不知道这个凯利平台有这么好，时机有这么重要。就是说不光是产品，也不光奖金制度，但是这时机特别重要嘛。所以呢我觉得也很感恩前一个平台，那我更是非常期待，也愿意自己就是更加努力吧，在这个平台在这个健康和财务上要双丰收。这也是我说我跟昨天我还跟我前辈的老师们，那我说哎呀这个我也没做出来什么成绩还要我分享，他们那个老师就说你要把自己要当成一个钻石一样去给大家分享。所以呢我也是鼓足了勇气给大家分享一下我最近的一点点心得吧。好吧，那谢谢伙伴们，谢谢这个老师和领袖们的聆听。那我今天分享就到此为止，把这个话筒转交给我们建平主持人，谢谢。哎，谢谢李老师的这个娓娓道来的真诚的分享哈，我觉得是这个叫做特别的，就是接地气。而且那些实战经验哈，真是干货，满满的干货，谢谢。所以我就能够明白为什么在短短的两个月哈，那个李老师就能成为我们的三星董事因为不仅仅是简单的相信，更多的是迅速的行动。我们都说呢相信是一种能力，也是一种智慧，但是你一旦相信了进入平台之后呢，真正要成功的话呢，是一定要大量的迅速的行动的。那刚才李老师呢就是给我们就是说了很多的这些真的是一些成功的诀窍哈我做了很多的笔记，但是呢有几个我还是要稍微强调一下。一个呢就是说在进入这个网络平台的时候呢，如果你要找那个团队伙伴的话呢，最好先找有经验的人，有时间的人。然后呢亲朋好友可能不做呢，他们可能会享用这些产品，但是通过亲朋好友呢的推荐，你可以又找到很多的人脉。那最最重要的其实在网络营销呢要成功的话，其实更多的是陌生人。就是这个陌生人呢，李老师也说了，比如说到微信群啊，加不同的这个陌生人群啊，然后呢跟他们聊凯利哈所以这个我觉得我至少我自己就是觉得我应该多往这方面努力。还有一个呢就是说心态，说这个呢其实要提高认知哈，这个呢我也是特别感谢哈，感谢其实我叫杨毅老师了，因为我当初拒绝了凯利近乎一个月呢一方面是由于对前平台的这个就是一往情深吧，就有点不愿意去接触别的平台，总是觉得不愿意，就是舍不得比较不舍不得，就是觉得不离不弃吧，有一种道德的约束。但是你真正的提高了自己的认知之后，然后你发现另外一个新的平台，它的这个公司的实力，然后公司的产品，加上公司的奖金制度，然后你才觉得真的就是我用了一句话叫做天外有天嘛，山外有山。所以呢也是这里呢也感谢哈杨毅老师这么不离不弃的，终于让我有缘进入了这个凯利的平台。那最后呢我是想讲哈，就是说呢无论是从公司的层面呢还是个人的层面呢，用八个字叫做时机正好，未来可期。为什么呢？因为凯利公司呢现在就是还没有完全的对外招商哈，我们都属于内部排位阶段公司呢正是马不停蹄的在不断的开发新的产品，而且呢不断的更新这个平台的内容，而且呢不断的来培训我们的这些队员，
还有不断的推陈出新的很多的奖金制度。刚才我们的公司总裁和创始人都说到了，下个月呢就会推出两款新的产品哈。这个星期三呢，在科学家的这个讲座中间呢，你们就会得到一点点哈这个信息，所以不要错过星期三的9点钟的这个会议。那未来可期呢，就是因为一个新的这个网络营销的公司呢，如果你是刚刚在它还没有就是刚刚起步的时候，还没有开盘的时候呢，你的机会是最高的时候，就是说我们叫抢占先机。那从个人的层面呢，刚才那个就是杨毅老师也说了，因为他觉得于他来说呢，这个时机正好，过去的网络平台没有成功呢，并不是个人的原因，而是因为其他方面的原因。好，未来可期当然了，现在短短的2个月，我们杨毅老师就已经成了三星的这个董事。我想在未来，希望在今年您就可以成为我们公司一颗闪亮的钻石，因为我想今天的分享呢，其实你真的是以钻石的这个心态来跟我们分享的，所以再一次感谢哈，感谢杨毅老师精彩的分享。那么，这个屏幕前的朋友们，如果你已经是凯丽的这个会员了，那么就继续努力学习哈，然后呢，不断的这个实践。把更多的这个朋友加入到我们凯丽的队伍里面来。如果您还不是凯丽的会员，那么就在会后呢立刻去找今天推荐你进入这个 Zoom meeting 的Zoom 会议的朋友们哈，就赶快加单吧，进入我们凯丽的大家庭。好的，那再一次感谢杨毅的分享。那我呢是来自纽约的建平老师感谢各位的聆听，那我们下一次在凯丽的平台再见。好，大家再见。